最近有位彰化的陈先生问我说：“医生，我最近感冒咳嗽非常厉害，咳到后来医生没办法，他就只好给我咳嗽药水。可是我听说这咳嗽药水含有类固醇跟一些会上瘾的成分，那请问医生，我到底该不该喝呢？”其实这个就要从我们咳嗽的一个机转来从头跟你说。一般咳嗽是我们人体在对抗病菌的时候，你的病菌侵入到气管，气管会产生一些发炎反应，发炎反应之后会产生的痰液呢，就可能会是黄色或者是绿色。这些呢，就里面是包含了一些像免疫细胞跟病菌，它们交战之后的一些残骸。而这些黄色跟绿色的痰液呢，其实是要让我们的气管把它咳出去，对我们人体才会比较好。不然黄色跟绿色的痰液积在气管里面的话，反而会容易有一些肺炎的现象产生。对，所以这个时候咳嗽的痰其实要尽量把它咳干净。至于等到咳到都没有痰了，变成干咳的时候呢，这时候我们就需要用一些药物让你去止咳，不然一直咳嗽的话，你的气管的表皮其实是没有办法好好的长好，反而咳嗽的情况会拖得比较久。这位陈先生的话，我觉得你的状况可能已经是到了咳嗽已经没有黄色或者是绿色痰液的状况，可能到了干咳的现象。这时候干咳呢，医生就会运用一些药物，让你抑制你咳嗽的中枢。我们一般咳嗽就是气管受到痰液的刺激，它就会从周边的受气传达讯息到我们的脑部，而我们的脑部就会产生咳嗽反应，让我们的气管周边的肌肉产生咳嗽的现象。所以我们医生会开立这个咳嗽药水，第一个可能会觉得你的咳嗽应该要被制止了，第二个你的咳嗽它会作用在中枢，尽量让你产生不要咳嗽的反应的话，你的咳嗽才会好得比较快。至于你说的咳嗽药水有没有类固醇，大部分的咳嗽药水是没有类固醇的。可是有没有成瘾的成分呢？可能有，像我们市售有一些像某种像甘草止咳药水，里面含有一些鸦片的成分。鸦片是一个很好的止咳药，相对的吃多它有可能会上瘾，所以止咳药水请依照医师指示使用，千万不要自己去买来使用，有可能会没有得到止咳的效果，反而得到成瘾的副作用。然后这时候他的三姨婆跟我说，要给小宝宝吃鼻屎的话，可以增加免疫力，减少过敏。请问这是真的吗？有没有效？当然，对于成年人来说基本上没有效，对小朋友当然也没有。你只是多增加小朋友暴露在病菌跟灰尘这些有害物质到身体里面的风险而已。所以记得鼻屎是一些脏的东西，千万不要随便就把它吃进去肚子里面。